19世纪末，东亚有2大国家，一个是垂垂老矣的腐朽帝国大清国，另一个则是刚经历过明治维新、国力蒸蒸日上的日本。这东亚2大强国就在1894年，因为朝鲜半岛控制权一言不合就大打出手，最后甲午战争以清廷惨败作收。但今天不讲战争的始末，而是从李鸿章买军舰来看，为什么甲午战争会打输。1875年，李鸿章透过当时的海关老大赫德，在英国买了4艘铁甲舰，成立了北洋水师。之后陆续向英德2国购买了大量的军舰。然后呢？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因为老佛爷把钱都拿去盖颐和园了，所以导致甲午战争前几年，虽然国际上海军技术突飞猛进，咱们北洋水师人原地打转，甚至退后，因为船舰会老嘛。直到1894年6月，中日双方在朝鲜半岛剑拔弩张，战事一触即发。这时李鸿章才惊觉要加强北洋水师的战斗力。他认为短期内要有成绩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氪金，除了向欧洲订购新式船舰外，别无他法。但氪金可没那么简单，你还要找到掮客，就是中间人，让掮客去帮你找英国船厂，然后下订单。这时李鸿章找到是老朋友中国海关的老大英国人赫德，请他问问英国阿姆斯特朗船厂有没有好的货色。这里要先澄清一个消息，以前书上甚至老师课堂上说过，甲午战争中把北洋水师打得不要不要的日军吉野号巡洋舰，原本是英国要卖给中国的，但慈禧太后把钱都花光了，不但没买到，还让日本买走，反过来痛打中国，这完全是错误的，莫名让老佛爷又背了一锅。事实上，赫德推荐是吉野号 2.0， 是一艘比吉野号还要强一点的船舰，要价34万英镑。如果预算不够，还有一艘猎雷舰要价28000英镑。而第一艘买不起的巡洋舰后来被智利买去，之后战事恶化后，清廷打算跟智利购买，智利却涨价到50万英镑，又在日本人的作梗下不了了之。李鸿章觉得外国人不可靠，同时派了同乡驻英公使龚兆元去英国打探消息，特别跟龚兆元说，到了英国如果有现成、火力强、速度快的船舰，就赶快买起来。龚兆元不负众望，到了英国随即拍电报给李鸿章说，船厂这边有一艘猎雷艇，要价58000英镑，保险费另计。李鸿章觉得太贵了，但贵不贵是一个问题，更致命的是，咦，这艘不就是赫德推荐的那艘猎雷艇吗？龚兆元的报价竟然比赫德的报价贵上了1倍，整整多出了3万英镑，还不含保险。难道是船厂故意报低价给赫德吗？当然不可能，因为船厂都想直接和李鸿章交易了。看来唯一的可能就是龚兆元贪得离谱。又过了1个月，战事持续紧张，中日双方在丰岛第一次海战，清廷惨败。李鸿章要发电报催促购船事宜，说必须马上氪金，加强装备，要不然我乌纱帽不保。龚兆元立刻回电说，他找到另外一艘快船，与上次推荐的那艘一样，现在只要5万英镑，要买要快。但事后证明，龚兆元说的还是上次那艘啊。但李鸿章实在愚蠢，他以为捡到了便宜，赶紧跟朝廷要钱，准备买那艘5万英镑的快船。现在可是限时特价耶！他显然不知道龚兆元推荐的始终是那艘猎雷艇，区5万英镑怎么可能买得到快船，也就是巡洋舰？连二手都买不到好吗？都已经开战了，船厂更不可能降价求售，反而会拉高价钱。看来事实就是龚兆元为了促成交易，宁愿少收点回扣才是真的，但也没少收多少就是啦。但最严重的问题是，李鸿章掌理北洋水师这么多年，竟然对船只的类型、公定价都没有基本的认识。你说甲午战争能不输吗？就这样，李鸿章拿到朝廷的30万英镑，订了那艘5万英镑的快船，还说一次要买4艘，真是当了冤大头还不知道。要是清朝子民看到纳税钱被这样浪费，不知道作何感想？咦，怎么有一种即视感？不说了，不说啦。至于李鸿章知不知道船舰的细节，答案是完全不知道。连这艘舰有多少门炮，有无护甲，什么时候能运到中国，通通不知道，就匆忙成交了。果然是花别人的钱最爽。
李鸿章当凯子的事情一传开，哦不，我是说构建的事情，各路掮客买办通通找上门，大家快来看呐，这只羊好肥啊！各路江湖人士蠢蠢欲动，除了推荐英国与德国的船舰外，还把歪脑筋动到南美洲各国上。毕竟跟英国、德国船厂订购新船要时间，跟人家买二手就是现成的。于是智利、阿根廷、巴西甚至秘鲁都纷纷向李鸿章招手。我这里有一批现成的船舰，好便宜呀！下一期就要来讲讲李鸿章又怎么被坑杀的，而总结一下清末甲午战争为什么会输得一塌糊涂。这次参考资料来自于这本书《近海沉江：中国近代海军史新全》，非常厚一本。作者是香港人，耶鲁大学的博士，他收集很多史料，像当时的电报记录啊，所以让很多事情摊在阳光下。让我们下一期继续看下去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之后我们每部影片的中间里面都会穿插一个小人物血肉，你可以找到他们，血容长这个样子。拜拜。